雷霆881，叱咤903，有谁共鸣？大家好，我叫苏佩珊，一个土生土长的香港人。日间我是一家公司的市场传讯主管，夜晚我就是一个妈妈。我有两个读紧小学的孩子，一个有个日字，一个有个月字，所以我叫做日月妈妈。为几个网站写亲子文章，因缘际会之下做了孩子学校里面的绿色学会主席，同一些老师、家长、孩子一起走进了绿色生活，带来人生中预计不到的机遇，体会了以爱和生命影响生命的力量。苏佩珊形容自己是一个日出而作、月入而育儿的双职妈妈，在一对仔女就读的学校担任绿色学会会长。她曾经在大专兼任导师，全职商业传讯人，以日月妈妈的身份在网络撰写亲子文章，闲时喜欢阅读、摄影和写文章。在去年的12月，我在小朋友学校做了绿色学会主席的身份，就同一家学校和一家慈善团体叫触动力合办了一个大型的绿色活动，又有其他学校的参与和社福机构的义工，用一些环保物料搭建了一座城中森林的幸福圣诞屋。两日里面一共有差不多3000人参加这个活动，希望同社区分享爱和和谐的信息。而活动之后亦都将部分的展品送了给社区做展览，有更多的社区人士可以分享到。这个活动十分之有意思，由筹备制作去到活动其实花了差不多半年时间，由600个义工收集了超过400几个鞋盒、800几个厕纸桶、1000几张手工碎料，用 upcycle 的概念运用孩子学校绿色学会收集的物料和剩余的物资，由建筑师负责设计，同一些中小学生、家长、相见人士、长者，做了十几次工作坊，一点一滴地将这些制作完成。大家都见到作品铺满了整个校园，有一种很幸福的气氛，个心其实都是挺温暖的。作为筹划者之一，我感到十分之荣幸。一个妈妈为了孩子的学校其实可以去到几尽呢？由我做家长义工开始，原来一直被误会为学校的老师，你可以想象中我的参与其实有多投入。我从来都没想过在我小朋友的学校的参与度和曝光率竟然比我在上学的时候还要高。经历过幸福圣诞屋这个活动，我切身可以同家长有些互动，一呼百应，大家一起参与，体会到家长们的力量和支持是几咁大。能够参与和策划一个有意义的活动，等爱护大自然、环保、分享爱，我发现到不是只是一个学会和一个组织间的事，亦都不是一个活动的事那么简单，而是一个令大众关注环保、发现美、分享爱、将幸福传开去的好人好事。说到底，这个是一个以爱和生命影响生命的力量。幸福其实和快乐都可以很简单。好喜欢这首歌《我的快乐时代》，陈奕迅。让我有个美满旅程，让我记着有多高兴，让我有勇气去喊停，没有结局也可即兴。难堪的不想，只想痛快事情，时间上早别张开眼睛。长路漫漫是如何走过，宁愿让落极忘形的我，离时代远远没人间烟火，毫无代价唱最幸福的歌。让我对这世界好奇，让我信自己的真理，让我有个永远假期，让我喝水也可嬉戏。从今天开始相识当作别离，时间就只活多一世纪。长路漫漫是如何走过，时代远远没人间烟火，毫无代价唱最幸福的歌，愿我可
此时此刻有谁共鸣？我爸爸是一个会计员，妈妈是一个家庭主妇，偶尔会在家车衫帮补家计。爸爸妈妈对我的影响很深，好像当时很多家庭一样，我爸爸是在中国大陆读到中学毕业，然后有机会来到香港。他本来是要去加拿大报到，但是因为一些原因他滞留在香港，就在这里落地生根，认识了我妈咪，结婚生仔。我有两个比我大十岁以上的哥哥，由于年纪距离太大，我们不能够一起成日玩，所以我又可以很独立，有时又好像一朵温室中的小花。妈妈是一个家庭主妇，她接衫回来家里车，很喜欢一路车衫一路唱粤曲。我小个的时候要帮手剪下线头啊，剪下麦头啊，接下衫啊。我回下午校的，小学的时候上午呢，我就会同妈咪去吃下早餐啦，练琴啦，去街市买餸啦，行街买衫啦，买日用品啦，睇妈咪煮饭啦，打理植物啦。妈妈好喜爱同我分享佢嘅成长故事，佢嘅情史，佢嘅家族秘闻，呢啲都系我翻学日子嘅日常。而呢一段时间系我同妈妈最亲近嘅时间，嗰啲都系我四五六七八岁里面嘅回忆，入面都总系有妈妈，令我看见成长中嘅自己。原来都有妈妈嘅嗰一份参与。就是这个原因，当我有了小朋友之后，我曾经读了很多幼儿书，喜欢上蒙特梭利的教学法。我相信在孩子背后扶持他们，避免拔苗助长是很重要。我很期望有一段可以好像我妈妈那样陪伴在旁边，陪伴孩子成长的日子。但是因为生活和工作的需要，我知道我未必能够可以在六岁以前都陪伴到他们。我就开始以日月妈妈的身份去写 blog， 希望可以将我所思所想都记低佢，等佢哋日后有机会知道妈咪心底嘅话，就好似我妈咪同我最亲密嘅时光咁样。即使唔能够睇到同明白，但系都可以长大后慢慢回顾。郑秀文呢一首歌对我嚟讲，每一次听到都好有回忆。呢啲可能系我嘅回忆，亦都系你嘅回忆。大家都系咁样成长，我们都是这样长大的。连绵夜，灵感也浸没了。寒彻骨，落满地叶黄掉，挨下了，才发现腐泥上片山野花了。人大了，难得放肆地笑，才会懂烦恼尽量忘掉。成人唏嘘，年年适应，年年老去，而智慧是沉着面对。岁岁老矣，说故事如孩童喝西，可说艰苦的历史，怎会了无生趣？人群里为人群顾虑，逃离总有逃离空虚，时而走近，时而远去，谁散于醉，都记于心里。红尘飘泊，在一日默然回首，和谁还是一对？
日月妈妈苏佩珊，歌曲全程引发你的共鸣。小学的时候，因为读书成绩好，有很多参加比赛和表演的机会，成日都听到一些不太相识的同学在背后说我好骄傲啊，好型力啊，又会说老师好偏心，其实我心里面不是挺开心。对于成绩我在乎，但是在乎只是因为我不想被妈咪闹。当时的我其实面对着很大的压力，试过有一次我考试的名次落了一级，未放学已经很害怕要回家，因为知道会被妈咪闹，结果真的失了手，爸爸哥哥都没办法阻止到妈咪闹我这件事。我当时决定第日结婚生仔，一定要不给我的小朋友有这些压力。直至长大之后，我问我妈咪，为什么当时要给这么多课外活动我，又一定要我考第一？或者是因为他年轻的时候屋企重男轻女，为了要照顾细佬，即使成绩好都不可以升中学，所以他很希望我有机会就尽力做到最好，所以对我读书的要求特别严苛。爸爸是一个很勤力的人，很有耐性，他很喜欢跟我们讲道理，他的一手好字经过锻炼回来，他告诉我他翻译学学英文，由 ABC 都不懂去到懂得拼音和简单英语对话。他中学的时候在大陆是读农科的，所以他对种植植物和农作物很有认识，但是他在香港又做过毛衣文员，而做会计的知识是他自学回来的。他做到70岁才退休，人缘好好的他是同事们康乐组的组长。从爸爸的身上，我学会了勤力、真诚、忍耐、有礼貌、交朋结友的情谊、聆听和沟通的重要性。后来选科、做事有很大的关系，也都影响到我和下一代的沟通和相处。爸爸教识了我一句说话，路在口边，问路是这样，人生的方向都应该是这样，不识就要去问，这件事令我终身受用。我爸爸成日都赞我怪，所以我揀了这首歌，刘美君的《狗皮鞋》。他乡里跨过冰雪的疆界，踏着长路与短街，始终靠紧我，不怕风霜阻，是这双旧白皮鞋。此时此刻有谁共鸣？小学六年级的时候，我为自己揀了一句座右铭：世事喜尽如人意，但求得无愧我心。
写在同学们的纪念册里面。我到现在都依然相信，做一个知足的人才可以心灵富有，时常喜乐。后来我入了一家女校里面读中学，我在学校里面遇上两位启蒙的老师。在我中六选科的时候，明明已经选够科，但是呢他们就邀请我加入他们通识科读埋个 AS level， 其实是爆晒分的。他们主修香港研究和环境研究，我见都挺有趣啊，所以就加入埋一起了。本来我的中学在环保上面就已经是很积极，有很多课外活动都是跟环保保护环境有关系。每年都有一个地球日，全校都会分级讨论地球或者社区当时面对的不同议题。而我们又申请了一些 funding 去澳门做一个 project。 这两位老师他们带着我们去澳门，然后去参观当地的焚化炉啦。我们做了一些很有趣的事情，你想都想不到，就是我们会跟着垃圾车去民间那里收垃圾，目的是想看看其实澳门怎么处理废物。跟完这些垃圾车，参观完这些焚化炉，其实我们写了一些建议书，做了一个 project， 已经讲的是20年前的事，但是似乎今天我们还在讨论我们的垃圾应该怎么处理。做完这个活动之后，其实对于我们整班人来说都是一个得益，除了我们对我们的环境有更多的认识之外，我们更加知道我们应该要做些什么去保护我们的环境。就是因为种了这一颗种子在我的心里面，其实环保这件事没有离开过我。有一日在工作岗位上面，我因为要同一些病人拍照，拍一些很开心的照，由于他们不是一些专业的 model， 我和同事都要令他们笑得很自然。这位外籍同事提议叫拍照的病人都望着我，因为他发现我嘴角时常都挂着一些笑容，望着我就会回心微笑。这一番说话令到我很感动，更加令我知道一个简单的笑容原来可以令身边的每个人都可以靠近一点。科技可以令人又远又近，我们真的要再亲一点，然后再亲一点，就好像 Travis 的 Closer。 I've had enough of this parade. I'm thinking of the words to say. We open up unfinished parts, broken up. It's so.日月妈妈苏佩珊，
歌曲全程引发你的共鸣。足动力咧系一个专业建筑师组成的义工团体，我哋同佢哋一起就合作了搞幸福圣诞屋呢一个项目，将爱和幸福带俾社区，一件好有意义的事。希望你哋都可以支持佢啊！足动力由一群专业建筑师义工组成，利用他们专业创作才能和艺术美感天赋，组成一个多元化的平台，帮助社会上不同界别和有需要人士，藉此回馈社会，燃烧自己，照亮别人，建立关爱共融的文化，为社区发放正能量，和同各同行者一起拥抱爱，分享爱，达到社区共融，乐在其足的信念。我是苏佩珊，一个双职妈妈。如果我揀的歌能够引起你的共鸣，请用手机发一个短信到50881903，捐出5元支持足动力。此时此刻，有谁共鸣？雷霆881，叱咤903，有谁共鸣？大家好，我叫苏佩珊，一个土生土长的香港人。日间我是一家公司的市场传讯主管，夜晚我就是一个妈妈。我有两个读小学的孩子，一个有个日字，一个有个月字，所以我叫做日月妈妈，为几个网站写亲子文章。因缘际会之下，做了孩子学校里面的绿色学会主席，和一些老师、家长、孩子一起走进了绿色生活，带来人生中预计不到的机遇，体会了以爱和生命影响生命的力量。苏佩珊自从成为两个小朋友的妈妈之后，看过不少育儿资讯，给她最深印象的概念是走在孩子后面，孩子六岁前与妈妈朝夕相对的需要，也都因为这样令到她日日想起童年往事，而回忆中总是有妈妈的身影。当年正是妈妈做全职主妇留在家照顾家庭的时间，虽然 Joyce 不能够成为全职妈妈，但就希望透过文字记录两个小朋友的成长。凭着不错的成绩入了中文大学的新闻系，那段是我读书里面最开心的日子，几乎每一科都是我很喜欢，也都可以拿来玩的。同学之间都是志趣相投，大家有很相近的兴趣，也都认识了我人生里面很重要的几个朋友。除了读书，我们还有很多课外活动，搞下校园电台啦，又去影下录像啦，搞下唔同嘅交流团啦。咁其中我去过一个交流团，系去青岛，嗰、那个系一个两岸三地嘅交流团。咁我嗰边就去青岛，另外有人就去台湾，然之后大家翻嚟再交换我哋嘅一啲心得。咁当时我去咗青岛嗰间大学叫做海洋大学，呢一间大学好得意，佢哋学嘅所有嘢咧，其实都系同保育环境或者同海洋生态好有关系。咁我哋喺香港做嘅交流嘅报告咧，就系关于海下湾生态嘅保育。嗰时系第一次要用普通话对住另外一间大学嗰啲，仲要系硕士生、博士生去做一个交流去 present。当时嘅普通话真系非常之普通，非常紧张，但系学到嘅嘢好多。喺当地学完嘅嘢，我哋翻嚟跟住再同香港又同台湾交流过嘅同学交换一啲知识。就是因为这个的 project， 我又再一次接触到环保这个议题，也都更加认识我们周围香港的生态保育的情况。大学毕业之后的3年，我给自己时间去任意转工，找自己的方向。如果3年之后没什么东西放不低，包括家人、事业、感情，我就会找办法去外国生活一年。毕业之后我做过广告创作人，做过一些非牟利组织的行政、公关的工作，同时也都做过义工。结果我没什么放不低，所以我就去了英国读我的 Master， 主修文化研究。读书是真心想求学问，但是更加想的是体验外国的生活。只是估不到在我准备离开香港的时候，我的姻缘先来到。原本很想潇潇洒洒地上机的，但是竟然变成带着一份刚刚萌芽的感情要去英国，这个完全是一个意料之外。17年前我还是一个初出茅庐的女子，认识了一班非常老友兼同事，一起经历了沙士。就在这一年，我遇上了我生命中的那位有心人。现在我们听一下张国荣首歌《有心人》。寂寞也挥发着余香，原来情动正是这样，曾忘掉这种寒霜，这么超乎我想象，但愿我可以没成长，原
全凭直觉觅对象，模糊地迷恋你一场，就当风雨下潮涨。如果真的太好，如错看了都好，不想证实有没有过倾慕，是无理或有心像迷像戏，谁又会似我演得更好？从眉梢中感觉到，从眼角看不到，仿佛已是最直接的裸露。是无理但有心暗来冥往，谁说这算是情愫？有心像迷像戏，谁又会似我演得更好？从眉梢中感觉到，从眼角看不到，仿佛已是最直接的裸露。是无理但有心暗来明往，谁说这算是情愫？从眉梢中感觉到，从眼角看不到，仿佛已是最直接的裸露。是无理但有心暗来明往，谁说这算是情愫？此时此刻有谁共鸣？读完书回来之后，我就回了香港，结果当日的男朋友成为了我今天的另一半，孩子们的爸爸。我在英国的时候好好把握每个空闲的时间，都去四周游历，有很多时都是一个人，所以我有很多时间去想东西，去阅读，也都跟世界各地的朋友交谈，令到我眼界阔了很多，更加知道自己日后的生活要怎样，工作的方向要怎样。那段是我人生里面很重要很重要一段留白和挨穷的日子。回来之后，我就好像重新毕业，又再重整我的发展路向。当我回来香港，我发现我毅然抛开一切去了外国读书的这件事，原来影响了我身边很多人。根据我非正式的统计，我这个计划和我的行动令到身边起码有七位朋友在往后的一两年之间去了外国读书 working holiday 等等，他们亲口告诉我，既然你都得，为什么我不可以？原来人与人之间是可以有这样的影响力，我可以有一段日子离开香港去给自己成长。我要庆幸我找到一个和我思路很接近的人，我的先生。从同事朋友开始，有共同的兴趣，有共同的方向。如果当日不是我要离开香港去读书，这段关系未必会开始。如果不是他先开始，他跟我讲他要注重环保多一点，跟小朋友解释多一点环保的重要性，我亦都未必会好像今日咁大力参与小朋友在学校里面的绿色学会。送给大家一首歌叫 Lucky， 这一首是我们结婚的歌，是我们一个好像人生经历里面写在歌词里面的歌。Do you hear me
talking to you across the water, across the deep blue ocean, under the open sky. Oh my baby, I'm trying. Boy, I hear you in my dreams. I feel you whisper across the sea. I keep you with me in my heart. You make it easier when life gets hard. Lucky I'm in love with my best friend. Lucky to have been where I have been. Lucky to be coming home again. To an island where we'll meet. You'll hear the music, feel the air. I'll put a flower in your hair. Though the breezes through the trees are most so pretty, you're all I see. As the world keeps spinning round, you hold me right here, right now. Lucky I'm in friend, lucky to have been where I have been, lucky to be coming home again. Lucky we're in love in every way, lucky to have stayed where we have stayed, lucky to be coming home someday.日月妈妈苏佩珊歌曲全程引发你的共鸣。在公屋长大好节俭，我妈妈是一个注重礼仪的人，好注重我们待人接物的态度。她很喜欢跟我们话当年，她闲时会教我折盒子啊，自制拍子簿啊，收藏啲胶袋、纸袋、尼龙草，捐下衫。我想我嘅环保意识其实从小就喺佢嘅身上见到翻嚟啦。有一次，我同我屋企人去大屿山度宿营。爸爸经过路旁嗰啲植物咧，就同我喺度讲：嗱，呢个系野户，会痕噶。呢啲系咩树咩花？佢认识好多唔同嘅植物。我当时觉得爸爸好劲，好叻。但自然有好多嘢，原来我都唔认识。后来我哋要搬去居屋，咁我哋就趁一次机会咧，就走上一个小山坡度睇下我哋将来嘅新居。嗰条小山坡其实真系好细，但系我竟然行嗰两步，我就话好惊啊！我觉得自己好渣，因为我太少在大自然接触，亦都没有行山的经验，被哥哥笑我是一个温室小花。所以当我有了小朋友之后，我成日都带他们出去四围玩，包括去野外的地方，要他们学懂一些基本的求生技能，亦都要认识他们的大自然。小孩子的成长其实都跟环境离不开关系。他们第一个的农庄生日会在他四岁的时候我帮他搞的。这个农庄生日会我是跟我先生说，我说我们不如帮他搞一个生日会，但是我不想铺张，也都不想要那么多无谓的礼物。所以我揀了一个比较远的农庄，而我们是没有揸车的。其他家庭来的时候呢，我们都不会接载，他们有兴趣的就自己来到这个地方。结果竟然所有约的家庭都答应了来。
小朋友好开心，我都好开心，因为我同佢哋讲我谢绝礼物。如果你哋要送礼物嘅话，送一啲好细或者好实用嘅嘢就好啦。其实你哋嘅参与就已经最足够，因为我好唔想小朋友收到一大摞嘅生日礼物，然之后每年我都要再同佢搞一次咁嘅生日会，造成好多唔同嘅浪费。嗰日小朋友玩得好开心。最记得是他们拎着一个泽士多啤梨的篮挤在一个头度，大家一起跳舞，大家一起拧来拧去，就已经很开心。又掹薯仔啦，又去掘薯仔啦，又去摘一些的萝卜啦，去喂下猪啦，喂下羊啦，咁就过咗一个好开心、好愉快嘅生日。当时小朋友四岁，细嘅小朋友都只系两岁，佢哋喺咁嘅环境下面成长，跟住就入咗一个小学啦。去到小学嘅时候，其实就参与咗学校一啲嘅绿色活动，遇上一啲机会，我做咗呢个绿色学会入面嘅一个主席，搞好多唔同嘅活动，俾其他家庭一起参与。跟住有机会就搞咗一个幸福圣诞屋呢个绿色活动，去接触社区，将爱传出去。其实呢啲全部都系同我哋生活好有关系嘅一啲一点一滴，你同我都会做得到。我可能系因为细个嘅时候有咗呢一啲嘅背景，有咗呢一啲嘅经历，令到我对于呢样嘢喺小朋友身上点样可以实践，我有更多嘅谂法。但其实你同我都做得到。呢一首歌系讲下喺城市里面，我哋其实面对住点样嘅环境问题，其实我哋又有几多嘢我哋系关注到呢？听下燕尾蝶。那些胭脂色的香槟色的伸手可接的，段段艳遇处处有艳都放在眼前，害怕彩花天黑路远。情愿对路边灯饰眷恋，那些玻璃上的水晶雕的一足即碎的，逐步逐步进占世界通向没有缘，地厚天高于寂寞难免。谁家有后院修补破损？燕尾蝶疲倦了，在伟大布景下，这地球若果有乐园，会像这般吗？摘去鲜花，然后种出大厦，层层叠的进化，摩天都市大放烟花，耀眼烟花，随着记忆落下。繁华像幅广告画，蝴蝶梦里醒来，记不起对花蕊的牵挂。那些山中开的，天边飞的，不知所措的，渐渐熟习世界会变，不再受惊怕，为免牺牲，情愿被同化，而驶到闹市找一个家。燕尾蝶存活了，在发射塔之下，这地球若果有乐园，会像这般吗？摘去鲜花，然后种出大厦，层层叠的进化，摩天都市大放烟花，耀眼烟花，随着记忆落下，繁华像幅广告画，蝴蝶梦里醒来，记不起。有过牵挂。此时此刻，有谁共鸣？人生其实是一个旅程，我哋边走边唱，下一站去到边，你可以计划，但系又未必喺你掌握里面。当一切都可以喺你嘅掌握里面嘅时候，又唔见得系好好玩嘅事。你会遇见边个，带你去到边度，都系随缘嘅。由我小学、中学去到大学，出咗国再翻嚟，然之后竟然做咗小朋友学校里面嘅绿色学会主席，搞好多唔同嘅绿色活动，自己都变咗半个绿色人。呢一啲都唔系我可以计划之内嘅事。我发现有好多嘢唔系你掌握里面嘅时候，
更加好玩。好似今日去做呢个节目，其实都系冇谂过嘅。我中学其实立志想做电台 DJ， 我玩过广播剧，做过校园电台，亦都见过林海峰想做晴朗一天节目助理，但当时我未毕业，佢冇请到我，机会都擦身而过，估唔到竟然今日可以坐喺度录到呢一段音，我都觉得系一个机缘。我好喜欢辫子林断章里面一句诗：你站在桥上看风景，看风景的人在楼上看你，明月装饰了你的窗子，你装饰了别人的梦，生命都是紧紧相接，环环相扣。以生命影响生命是一件好浪漫又美丽的事，每个人都有这种能耐，而每个人都有这种感染力。成就对于一个人来讲，可能是他的财富，可能是他的地位，对于一个全职妈妈来讲，就可能是他孩子的成就，而对于一个双职妈妈来讲，怎样可以用尽自己的时间去争取照顾好个家庭，又可以平衡他的事业，而对于一个不追求成就的人来讲，心灵富有可能就是他所有的成就。当我们地球失去了平衡，其实我们什么都不是，所有的金钱地位都只是徒然的事。今日我们的地球已经发出警号，我们有极端的气候变化，水平线不断上升，意味着在沿岸地区的人士很可能会丧失他们的家园，亦都有很多动物在绝种的危机之中。究竟我们的下一代的生活会是怎样呢？我们每日做少少，人人做少少，其实加埋就可以很有影响力。今日就可以开始身体力行，从我们悭电、走饮管、走数、带一个环保袋出街、带一只杯开始，其实你都可以做到爱护大自然这件事。但愿我们下一代并不是地球上的最后一代，仍然可以拥有我们留下的资源和祝福。送给你们我一首很喜欢的歌，祝福我们下一代仍然有爱有自由。 Jason Mraz, Have It All。 May you have auspiciousness and causes of success, May you have the confidence to always do your best, May you take no effort in your being generous, Sharing what you can, nothing more, nothing less, May you know the meaning of the word happiness, May you always lead from the beating in your chest, May you be treated like anesteemed guest, may you get to rest, may you catch your breath, may the best of your todays be the worst of your tomorrows, whoa, may the road less paved be the road that you follow, whoa, well here's to the hearts that you're gonna break, here's to the lives that you're gonna change, here's to the infinite possible ways to love you, I want you to have itYou don't need money, got a free pass. Here's to the fact that I'd be sad without you. I want you to have it all. Oh, I want you to have it all. I want you to have it all. I want you to have it all. May you be as fascinating as a slap bracelet.May you keep the chaos and the clutter off your desk. May you have unquestionable health and less stress. Having no possessions, though immeasurable wealth. May you get a gold star on your next test. May your educated guesses always be correct. And may you win prizes shining like diamonds. May you really own it each moment to the next. May the best of your todays be the worst of your tomorrows. Whoa. May the road less paved be the road that you followWell, here's to the hearts that you're gonna break. Here's to the lives that you're gonna change. Here's to the infinite possible ways to love you. I want you to have it. Here's to the good times we're gonna have. You don't need money, you got a free pass. Here's to the fact that I'd be sad without you. I want you to have it all.If you believe it, then anything can happen. Go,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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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raise your glasses. Go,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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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you can have it all. I toast you. Here's to the hearts that you're gonna break. Here's to the lives that you're gonna change. Here's to the infinite possible ways to love you. I want you to have it. Here's to the good times we're gonna have. You don't need money, got a free pass. Here's
want you, I want you to have it all.苏佩珊歌曲全程引发你的共鸣。触动力咧系一个专业建筑师组成的义工团体，我哋同佢哋一起就合作咗搞幸福圣诞屋呢一个项目，将爱同埋幸福带俾社区，一件好有意义嘅事。希望你哋都可以支持佢啊！触动力由一群专业建筑师义工组成，利用他们专业创作才能和艺术美感天赋，组成一个多元化的平台，帮助社会上不同界别和有需要人士，藉此回馈社会，燃烧自己，照亮别人，建立关爱共融的文化，为社区发放正能量，和同各同行者一起拥抱爱，分享爱，达到社区共融，乐在其足的信念。我是苏佩珊，一个双职妈妈。如果我揀的歌能够引起你的共鸣，请用手机发一个短信到50881903，捐出5元支持触动力。此时此刻有谁共鸣？支持 SMS 共鸣热线的机构包括1010 CSL、 中国移动香港、新 Mobile、 Smart Tone 及3，以及潘永祥会计师事务所。